在此之前呢，我一直认为键盘的这个多模功能，它就是个很鸡肋的存在。谁没事会拿一个键盘来接这么多设备呢？但是经过我这几天的使用，发现它还是挺有意思的。特别是我没想到它在跟手机蓝牙配对后，不仅可以用来打字，还能用键盘的多媒体键来控制手机的亮度和音量。这个是不是很好玩呢？其实我知道 K 创这个牌子也是从 AK 那儿听说的，然后我就去购物网站查了一下评价，看这个评价还不错，所以我就买了个回来试一试。键盘的包装还是很精致的，机身是铝制的，所以拿在手上还是挺有分量的。充电线是编织线，然后质感也不错，而且还送了拔键器和几个 Windows 下用的键帽。这个是因为它同时适配了 Mac 系统和 Windows 系统，所以你可以一键切换，这一点还是很不错的。正好跟我刚买的那个 MacBook Pro 搭配，它出厂默认安装的是苹果系统的键帽，所以如果你是在 Windows 系统下用的话，那么你可以换成这套 Windows 的键帽。它这个键帽的材质摸起来还是很舒服的，有点绒绒的感觉啊。据客服所说，这个是 ABS 材质的。听说 ABS 材质用久了容易打油，是吗？那到时候我就再换一套新的。不过我对机械键盘了解的不多，算是萌新一枚吧。我只是感觉它手感不错，不像那种几十块钱的键盘，碰上去都是浓浓的塑料感。而且每个按键的前面这一块，它都做了斜面处理，所以即使你按到了键帽偏上的位置，也不会有割手的感觉。可以看出来，在这些细节上，它做的还是都挺用心的，这一点值得点赞。然后就是好用到让我惊喜的功能，因为我经常需要在多个电脑之间切换，所以它这个多模功能就正好解决我的问题。它可以同时配对3个蓝牙设备，如果再加上有线连接的话，一共可以连4台设备。这在当你同时有多个电脑需要控制的时候就会很方便。以前我一直觉得这个键盘的多模功能很鸡肋，一是以前我没这个需求，二是可能是以前的键盘多模功能它做的也不够好，要么切换起来比较麻烦，要么就是切换起来不够快。但这一次在我用过它的多模功能后，感觉我之前的认识真的该更新了。它切换起来很快，而且很方便，要比你把接收器从一台电脑上拔下来，再插到另一个电脑上要方便快捷多了。另一个就是这一排多媒体功能按键，用起来也是相当的爽。在配对成功后，你是不需要再安装什么驱动的，就可以直接用。你比如我现在切换到手机上，现在我在打字的话，它是不会出现虚拟键盘的。这个应该是 iOS 系统识别到了你用了外置键盘，所以它就不会再弹出那个虚拟键盘的对话框了。让我意外的是，它不仅可以用来打字，还能通过上面这一堆多媒体按键来直接调节手机屏幕的亮度和音量，这就有点意思了。总结一下，就是它的这个多模切换和多媒体按键这2个功能已经到了完全可用的程度了，你可以放心的使用。另外就是有的人可能会担心在蓝牙模式下延迟的问题，不过我用了几天，感觉如果你跟我一样，就是打字和日常办公的话，你基本上是感知不到延迟的。当然，如果你是想打游戏的话，那我还是建议你用有线模式，体验会更好。在轴体方面，我这次选的是矮轴茶轴的，这个主要是因为我个人比较喜欢这种矮键帽的键盘，因为我总觉得那种高键帽的键盘打字会比较累。但是现在的多数机械键盘还都是那种高键帽的，这种矮键帽的键盘相对来说可选择的面就会比较少，再加上我这次选的还是104键全键盘的，所以说可以选的款式就更少了。不过我在用了几天之后，感觉你真没必要去选择这种带数字键盘区的，除非你有重度使用数字键盘的需求。一是这种带数字键盘区的话，键盘它就会显得很长，这什么东西一旦大了吧，它就会显得比较丑，尤其是这种矮键帽的，它就更丑了。总之没有87键和60几键的那种矮键帽键盘好看。第二个是，如果你不要求这个的话，可供你选择的矮轴键盘，它的款式就会多出来很多，可以说是放弃了一片树叶，却得到了一片森林。而像输入数字这种需求，如果你习惯了用上面这一排的话，也不会觉得有什么不方便的。而且这款的数字键盘区，它在开启背光后，背光会从侧面露出来，结果照明的作用没起到多少，净晃眼了。至于背光功能，我觉得好玩要大于实用性，
我选带背光的原因，主要是觉得没有背光的话，我会觉得很单调，可能用的时间久了我就会腻。这个其实就跟手机用久了，你偶尔换个壁纸，就好像换了个新手机一样。那最后我来说一下这一款键盘的一些缺点吧。首先就是它没有调节高度的支撑角，虽说习惯后也没什么不妥，但是如果你能给用户一个选择，那岂不是会更好？第二个就是这种平板式设计的一个缺点，一个就是之前说的数字键盘区的这一块的背光模块，因为是裸露在外的，而且又没有什么遮挡，所以你在做的比较低的时候，这一块的背光它就会从侧面露出来，有些晃眼。第二个是这种设计它很容易脏，因为它的底部是平整的一块，按键之间的缝隙又那么大，所以有什么脏东西你都会很明显的看到。而这种高键帽的，即便是进了脏东西，也会落在缝里，眼不见为净。而这一款它就不行了，全部都裸露在外面，而且清理起来也比较麻烦，需要把这个键帽都拔掉，你才能清理干净。第三个就是它的续航，我感觉有点短，在开启背光的情况下，我也就正常使用了2天左右，这个电池就开始红灯报警了。个人认为这个续航的表现还是有些短的。好，那关于这款键盘，我想说的也就这么多了，希望能对你们有所帮助。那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在我用了几天这款机械键盘后，再用回那种品牌机送的键盘，真的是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。以前我也没觉得它有多么难用，可是一旦当你体验过了好的，就再也回不去了。